很高兴我们今天有机会通过视频的方式再次见面。5小时是比较长啊，如果说因为是同船嘛，如果交船啊，等于是10个小时了啊，这恰恰说明啊，中美两个大国，我们有必要坐下来，坦诚的交换意见，增进我们的相互的了解，同时呢，要意识到我们对这个世界所承担的责任和义务。那么中方向美方传递的最核心的信息就是，美方应该把拜登所做出的承诺真正的落到实处，那么不能够说一套做一套，尤其是不能在台问题上踩踏中国的红线，那么破坏中国的维护我们的主权安全利益的我们所做的努力。这里帮你大家科普一下，有些人可能还不知道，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与病毒细菌作用打架完之后呢，就变成了水，温和不刺激，它比酒精跟漂白水呢更环保，适合长时间多次频繁的使用，请赶快上快点购，买的时候记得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有折扣哦。